为什么有越来越多的年轻人他不想结婚了呢？很多的男生他的理由是现在谈恋爱的成本太高了，谈一个谈不成，谈一个谈不成，钱花了没结果结婚的时候还要准备房子车子和彩礼，女生没有几个真的跟你谈感情，离婚的话一半的家产还得分给人家要是能生个娃也行就算完成了一件人生大事嘛。可是有的连娃都不想生遇到个丁克你就自认倒霉吧。现实当中还充斥着各种物质女、捞女、螃蟹女、普信女、渣女，都很难分辨出来一个适合结婚的女人，干脆就不结了，或者谨慎一点。现在一个人想干嘛就干嘛，自己挣钱给自己花，他不香吗？不用看老婆脸色，不用去照顾另外一个人的情绪，还得委屈自己，也不用去处理婆媳矛盾，自己一个人想走多远就走多远，自由自在的多好那女生们的理由是什么呢？女生说我不是不想结婚，我只是不想找一个降低我生活质量的男人结婚，我也想有自己的孩子，但是如果找不到一个值得我为他生孩子的男人我宁愿做一个未婚妈妈。现在也合法了不是吗？现在的男人如果你懂事听话脾气好，他就 PUA 你，如果你比他挣得多，他还有几分自卑，动不动就劈腿如果你跟他说钱他就说你物质，说你的感情和婚姻都是交易。有担当的男人是越来越少了，很难找到一个人品好的男人适合结婚的对象。现实中到处都是普信男、渣男凤凰男、妈宝男，太难找了，索性就不找了，这样也好，不用给人家做家务当保姆，伺候公婆还要生孩子，不用处理复杂的家庭关系，自己一个人照顾自己就好了享受生活的美好不如认真的搞钱，寻找自己的诗和远方不好吗？所以现在的年轻人开始放弃婚姻这个传统形式了。他们说压力大，房价高，工作难找，也有人说不想失去自由和独立。近些年的高离婚率也让很多的人不再相信婚姻的持久性。现在的人追求的东西已经发生了变化。以前人们追求的是物质和财富、地位和名誉，而现在呢，人们更加重视的是自我实现、精神自由和个性追求。对于很多的年轻人来说结婚不再是他们追求幸福的最终目标，他们更愿意把时间和精力投入到事业、学习和兴趣爱好上，希望通过自己的努力和付出来实现价值和成就。当然并不是所有的年轻人都拒绝结婚，也许他们只是需要更多的时间来寻找自己想要的伴侣。未来的人结婚会越来越晚的，你认同吗？最后让我们来一起探讨一下，你对结婚有什么看法？造成年轻人不想结婚的原因到底有哪些呢？欢迎到我的评论区留言分享你的想法。相亲有这么直接的男生吗？最近呢，有一个92年的男生他来找我匹配嘛，他条件挺好的，很快呢就给他匹配到一个95年的女生，他们俩见面了见面之后呢，聊得还不错，彼此呢都挺有眼缘的。于是呢，男生就跟女生说我觉得你是我见过的最满意的一个姑娘，你觉得我怎么样呢？女生说我觉得你挺好的，不过我们还没有那么了解嘛，可以再接触接触再说。于是男生就说可以不过在接触之前呢，我想问你几个问题，不然呢再接触也是浪费大家的时间。女生说可以那你想问什么问题结果男生就说你介不介意我们互查一下开房记录和就诊记录，这样就可以了解得更快一些女生说我不介意这个可以的。男生没有想到女生会同意就很高兴地说那我接下去呢还有2个问题呢，你别太介意，如果你不想回答也可以他说我想问一下你有没有过同居史，另外一个问题就是你有没有打过胎。姑娘脸色突然就变了她可能也是忍了很久了，嗓门一下子提高了8度，说你这个人是不是有病相亲这么直接问别人的隐私的吗？我为什么要告诉你呢？你现在还不是我的什么人好不好？是不是有点太过分了？难怪你相了30多个女生全部都失败了，你活该你知道吗？结果这个男生说怎么着，我还不能有自己的选择吗？我就是不能接受一个女生跟一个男生玩累了，然后呢就找一个老实人结婚当接盘侠，然后呢还来操控我们家3代的积蓄给你买房买车送彩礼还得给你优渥的生活，凭什么呀？反正我做不到，我就是不想接受那些同居过的女生，跟离了1次婚有什么区别呀？如果还堕过胎那就不用说了我宁愿这辈子不结婚，我也不找这样的，我就是觉得膈应。大家觉得这个男生到底是有病呢，还是人间清醒呢？春节相亲你花了多少钱我们来算算这个男生春节这几天假期相亲到底花了他多少钱。今天呢，有一个90年的男生跟我说他终于逃脱了家里的催婚和相亲回到了北京。一回北京就觉得一身都轻了。
这次呢，他在老家从年前就开始被家里安排相亲了，每天他要看好几个姑娘哈，把自己累得跟狗似的啊。后来呢，加了10几个女生的微信，看了18回热辣滚烫，14次飞驰人生，吃了15次海底捞。他说现在他想起海底捞的名字都想吐。他还爬了9次山哈，累够呛。中意的姑娘呢还是有几个啊，愿意接触一下的。走之前还得给人家买点礼物，出点血都算了哈。关键是一回北京就回到了现实，异地恋他谈的是不得劲儿的呀啊，那都是北京的吧，想着再约约吧，还得继续花钱，对吧？他说啊，他现在只能一声叹息嘛，没办法啊，谁叫咱是男人呢？所以啊，女生们也看一看哈，其实真的不要怪啊，现在的男生他们有点算计，有点小抠门哈，你们呐得理解理解他们呢啊，我说的对不对呢？咱们不要再被那3000万男光棍的数据给骗了哈，知不知道现在中国的女光棍数量已经突破了1个亿，好多的女生啊还在做梦呢，还在挑挑拣拣呢，居高临下哈，认为相亲就是给男生一个追求自己的机会。找个对象呢，既要男人帅哈，又要男人有钱，既要男人有趣的灵魂呢，还要男人有胸怀哈，给他万般宠爱。谈恋爱呢，天天的就钻研哈，怎么让男人对他挥金如土，怎么才能说3句话就能把男人迷成智障，如何啊才能让男人把他宠成小公主。40岁的男人呢就叫油腻大叔，可是40岁的女人呢却叫小仙女。小仙女们还天天的哈梦想着白马王子哈，高富帅从天而降啊，我都不想说了哈。过去不管有多少人追过你，不管有多少人跟你谈过恋爱，事实证明啊，你确实失败了啊，败给了时间，败给了现实，这个就是被淘汰的结果。不管你觉得自己有多优秀啊，有多么骄傲，大龄女生，你的结局啊就是有家无室了，你必须降低标准，你们认可吗？最近我这来了一位35岁的女士啊，跟我呢吐槽她最近啊相亲的一些经历。她觉得呢，现在遇到的很多男的呀都挺奇葩的。在过去的几个月里啊，她已经见了不下20个男人了，但是她发现这些男人呢都怪怪的。比如说啊，请她吃饭吧，还要跟她 AA， 逛个商场吧，什么都不会买的啊，也不表示一下诚意，搞一副穷酸样出来，也不知道给谁看的呀。甚至啊，他们连饭都不会请她吃，直接一瓶矿泉水，找个地方一坐啊。好点的呢，请他喝个奶茶，逛个公园啥的啊，或者呢喝口咖啡，约会吧啊，没有一个会开车去接他的，还别说送他回家了，真的实在太抠门了。还有一个男士啊，直接就问他哦，你有没有打过胎啊？跟前任同居了多久呢？这种人啊，简直情商不要太低了啊！他介意我跟前任同居过，难道他就没有跟他的前任同居过吗？不要太双标了好不好？还有一位说，结婚的话，希望以后的生活中所有的开销全部都 AA 制。那我就反问他，那生孩子是不是也可以 AA 啊？哺乳是不是也可以 AA 啊？还有那些没完没了的家务活也都 AA 吧？你说是不是好笑啊？还有一位啊问我结婚要多少彩礼，那我就照实说呗，我说我们家就从简了啊，6万就行了，图个吉利。结果人家好嘛说，你们女人可真物质。那我就没有搞懂哈，我是跟他要豪车了还是要豪宅了？我都不明白为什么一谈到钱就变成物质了。我就说，那不要彩礼也可以啊，我有房子啊，你可以不用买啊，我呢也有车，你可以不用置办，来我们家住就可以了。婚后呢，如果有了孩子呢，我的房子还可以写你的名字。结果啊，这位立马就说那可以啊，可是啊，我却加了一条附加条件，那就是以后的孩子得跟我姓。他说那哪行啊，我堂堂7尺男儿，孩子跟你姓，那我怎么对得起我的列祖列宗呢？所以你看啊，男人其实也很现实，不知道为什么啊，过了30岁以后，相亲男人的条件是一个不如一个了。条件呢稍微好一点的呢，不是有这毛病就是有那问题，还挑得不得了。这些男人当中只有一个认认真真请他吃了一顿饭，还送了他一束花，他自己啊还感动得不得了。最后啊，他还感叹了一句啊，想想还是以前的男人格局大啊。和他相亲的时候呢，他们不仅会请他吃美味佳肴，还会给他带小礼物，最后呢，他们还会安全的把他送回家的。于是我说，那以前那些男的对你那么好，也没见你成啊。我觉得呀，你是被以前那些人啊给宠坏了。想一想，你20多岁的时候，经常都有男人请你吃饭、送礼物、送你回家，对吧？可是呢，最终你不还是对人家说 no 嘛？而且啊，相亲期间所有的费用啊，基本上都是男人在承担。其实这样对他们也是不公平的。
他们请你吃饭送礼物送你回家，你不是也不同意人家交往吗？所以现在你觉得这些抠门的男人格局小，但是那些格局大的男的你不也拒绝了吗？说白了，如果你的格局大，你怎么不请他们吃顿饭呢？你们说对不对？最近呢，有一位家长问我啊，说他女儿33岁了啊，想找个男朋友，怎么这么难呢？我们先说一说他的条件啊，本科毕业，身高呢是1.65米，体重呢110斤，在北京做培训的工作，月收入呢1.5万，目前呢没房没车，到现在没有谈过几次恋爱。像这样的女生，家里边确实很着急。那她自己的压力呢也不小啊，不管是男生还是女生，年纪大了没有结婚，每一次过年回家呀，家里人都会催婚的，导致他们呢有时候过年过节回家，看到家里的长辈啊就会害怕。说实话，她这个女儿人还是不错的，可是呢，她找男朋友的标准却有点高。家里呢2个月给她介绍了4个相亲对象，全部都凉凉了。前3个呢分别都死于身高不够高啊，或者呢是工作狂没有情趣了，要么呢就是工资还没有她高了。第4个呢她还挺满意的，不过呢她每一次跟人家聊天都很被动。说白点她就是每次要等男方找她聊天，态度从来都是不主动也不热情。她生怕呀在男生面前掉价了，以至于1个月之后男方不再找她聊天了。又过了10多天之后她感觉不对劲儿了，就主动找这个男方聊天。结果男方跟她说呀自己已经有女朋友了，结果她就痛骂这个男生是个渣男说有女朋友怎么还出来相亲真不是个东西。现在他的父母看着这种情况问我该怎么办，为什么他女儿条件并没有那么差，找一个喜欢的人怎么那么难呢？我就告诉他一个真理你知道吗？男生如果和女生进行对比的话，男生最大的优点就是人家听得进去实话从小就不会跟女生一样被家里无条件的宠着。他们觉得女儿的要求并不算高差不多就行了，身高1.75米以上，干净且耐看就好男生呢有一个稳定的工作，月工资2万以上，最好本地呢有个房就行了，年纪小3岁到大5岁都可以接受。可是我说你现在用这个标准衡量一下，你女儿她自己能达到这样的一个男生对伴侣的要求吗？她母亲说，我们是女生嘛，不一样，男生不都是向下兼容的吗？我说其实没有什么不一样的，男生和女生在婚姻的选择权利上是相等的。你在挑选男生的同时，男生人家也在挑你没有谁欠着你的。你女儿虽然她心烦她其实不是找不到喜欢的人，而是她一直都在等那个方方面面都比自己优秀的男生还得来追求她。可能她以前交的男朋友是比较优秀，可是呢那些优秀的人可能只是跟她谈恋爱，并不意味着要跟她结婚，这个是2回事儿你想要人家爱你娶你回家，那你总得让人家图你点什么。比如说你的颜值很高，比如说你身材有道比如说你情绪价值给的很好或者再比如说你谈吐不凡，你很自律。你千万别整天说自己要求不高了，就是没有人追我打个比方，假如说你的高考分数清华北大你随便挑，但是你舍不得离开家随便挑一个家门口的985上了，这个呢才叫将就。但是其实呢你就是一个上大专的线，却到处说自己一直在等北大清华的招生办的电话，眼看着志愿申报要快截止了，你又来了一句985我都不要求了，我就将就着上个211算了。你看我已经把条件降到这么多了，211应该主动来抢我了吧？这个呢不叫将就，这个就叫还没睡醒呢，还做着梦呢太自信了。他其实没有这个实力，但是呢又不甘心。结果他父母说，以前从来没有人跟我们说过这个道理我说很多的女孩子，社会对她们的预期就是天真无邪，而且呢从小到大，女孩哪怕她是有一点点高于男孩的成绩就会得到很高的评价和奖赏。所以她们内心深处的优越感真的不是1天2天才形成的。那除了真的关系好的人，或者是我们专业的人会告诉你，谁会告诉你你家的孩子并没有你心目中那么优秀没有那么讨男人喜欢，更不会有人告诉你你家女儿长得不好看。谁吃饱了没事干去得罪人呢？对吗？最后呢我很难说他们有没有听进去这些话。那就算是他的父母听进去了，那他的女儿要改变起来恐怕也是非常非常难的。你们说是不是？35岁的女人来相亲
他说啊，感觉我们给他推荐的男人条件都不太行。我就凭他这一句话，我闭着眼睛我都知道你怎么会单到这个岁数的。说男人的条件不行啊，你得先看看自己的岁数行不行，好吗？我真的啊说，那20多岁的年轻姑娘啊，人家挑挑拣拣，那是人家有那个资格挑。即便是小姑娘，她没房没车，条件一般，人家也有大把的男生可以选择。可是你都到这个岁数了，你真的不会觉得，哎，你自己都单着呢，那些跟你年龄相匹配的男人也全单着的吧？啊，你这就是天真了嘛。本来你的选择面就已经很小了，你还得找那个条件很好的男的。你就说那些你看得上的男人，有一个看上你的吗？你自己心里真的一点数都没有吗？啊，你都这么被拒绝了，你还在这儿嘚瑟呢？自己要想一想啊，咱复盘啊，这几年还有条件很好的男人在追求你吗？要是有，你就不会来我这儿找了，对不对？啊，那些跟你相亲之后还假装装怂的男的，那人家是在给你留面子。要知道啊，你这么来说的话，啊，他没上去直接怼你就不错了。听你说这个话呀，啊，好像是这些男人都得排着大队啊，让上赶着让你去挑，结果你还大手一挥，都不入你的眼。哦，我这全都不满意。哦，你认为自己条件不错，那敢问是啥条件不错呀？难道是你的年龄条件不错吗？你自己出去问问啊，一个35岁的男生，他要是找个26、7的姑娘，他还得付出的多一些呢。你的条件这么好，你这还没找到呢？啊，你条件好，男的条件不行，你就看不上。那我咋没见你问问那些你都没看上的男人，为啥也没看上你呀？你想过这个问题吗？啊，大龄的女人真的啊，咱别再自己糊弄自己玩了，行吗？别问我今天怎么这么说话啊，我不是打压谁鄙视谁，我真的是拿事实说话，你能理解吗？你知道找老婆要避开哪几种女人吗？有一个40岁的离异男士啊，再婚之后过得非常幸福啊。那他呢给我分享了几点他是怎么找老婆的。他说呀，根据他的经验啊，一定要避开以下这几种女人，基本上就不会在婚姻问题上踩坑了。第一点，要看一个女人啊能不能跟你同甘共苦，这个非常重要。他的前妻就是在他事业失败的时候啊跟他离婚的，还分走了他的房子、存款和孩子，事业走到了低谷的男人，这个时候还要去面对这种女人，给他的人生啊雪上加霜，伤口上再撒一把盐，谁受得了啊？他说其实判断这一点啊并不难，你只需要跟这种女人说，哎呀，我可能快失业了啊，我可能要破产了，我再也给不了更多的钱给你花了。如果是一个把物质看得特别重要的女人呢，这个时候啊，她不会继续在你这里耗她的时间的，她可能一天都受不了。所以这种物质女人是真的不能要的。第二种呢，就是性格太作的女人，心里想什么啊，永远不会跟男人去沟通的啊，总是让你猜。谁天天没事琢磨她脑子里想什么呀？一吵架就跟你提分手啊，这种女人啊，结婚以后就动不动会拿离婚来威胁你。男人要不断的用挽留啊来证明对她的爱，不管对还是错啊，只要是吵架了，永远都是男人来哄她，不哄就说你不爱她，你要是不哄啊，不挽留啊，她就不肯罢休，然后啊把男人的这个耐心啊都磨光光啊，最后你们的感情啊也就磨完了。第三种女人就是情绪不稳定的女人，这种女人特别可怕啊，她非常情绪化啊，一句话不对啊，上来马上就提高嗓门，拉开跟你吵架的阵势。在她的认知里，男人就得顾着她，顺着她，让着她，那才叫男人呢，那才叫爱她呢。如果娶了这样的女人啊，那必定是2天一小吵，3天一大吵。如果有了孩子，这个日子还怎么过呢？你们说是吧？第四种啊，巨婴女人，就是我们常说的啊，妈宝女、公主病。现在太多这样的女人了，哪怕走到了40岁啊，她还要回家跟父母撒个娇呢。跟男人相处呢，你什么都得照顾他啊，他在家里啊只负责貌美如花，你必须负责赚钱养家，你还得会干家务，会哄他。一个男人娶了她呀，就娶了个祖宗回家，那没辙呀，谁叫你娶了他呢？那你就得伺候他。人家说了，我是女人，得给你生孩子呀，你不就得付出一切吗？看看我爸妈是怎么对我的，你就应该怎么对我，那才是对的。所以啊，看一个女人适不适合结婚啊，就看这几点啊，一个不物质的，能跟你同甘共苦的女人，一个能接受你的缺点，包容你错误的女人，一个能给你温暖和理解，能把家里啊营造的甜蜜温馨的女人，一个愿意和你携手共进白头到老的女人，一个心地善良的女人。你们说对吗？来，星星亮一个啊。我最近呢问了一位男粉丝
为什么你条件这么好，现在都40多岁了还定不下来呢？你是不想结婚吗？还是有恐婚症啊？他说了一番话啊，令我挺惊讶的。这位男士呢，从小就生活在一个高知家庭，家境很好。他32岁的时候呢，从体制内辞职了，下海从商。他凭借自己的能力，生意越来越好。目前公司呢，年利润丰厚。尽管呢，现在在这个经济大环境不太好的情况下，他的公司业务呢，仍然屹立不倒平稳地过渡了口罩低迷期，已经是非常不错了啊。总体来说呢，是一位挺成功也挺成熟的优秀男士。按说呢，他这样的男人找个结婚对象应该不是很难的吧？可是听了他的一席话之后我觉得他是一个特别明白的人，他把人心看得太透了可能现在的婚恋大环境确实是不太友好的。他说呢，10几年来他谈过无数的女朋友，但是真正意义上的并且呢记忆比较深刻的也就2、3个。他总结说这些年接触过的女孩子说实话，真正想娶回家的，或者说能够胜任妻子这个角色的女人是很少的。当然我们不排除他有一些挑剔的因素，但是他讲的有些东西真的是现实存在的呀。他说为什么现在很多的女人根本就不适合结婚呢？首先一个就是她们真的很自私，即便是双方有爱情为基础的也毫不例外，每个人想的都是自己的既得利益，我要什么，我想得到什么，我能得到什么，都是以自我为中心的多。他们并不懂得关心对方的需求是什么，我可以给对方带来什么呢？很多的女人认为自己长得漂亮就可以有大把的男人挑选，总是希望男人呢像舔狗似的追求她，而自己呢可以为所欲为。其实大部分时候真正比较成功的男人，或者说优质的男人都不会是舔狗人家也有大把的女人可以挑选，到最后真正娶回家的都是些长相端庄、性格温和、懂礼数、有教养的好女人。所以感情的付出仍然是需要对等的，他们很多人呢都不明白这个道理。其次现在的女人呢物欲太强了无论美丑，只要是遇到喜欢自己的男人，首先想到的就是这个男人会不会给他花钱花得多就是真爱他，花得少就是骗子。交往初期要考验男人的诚意，钱是标准，结婚要彩礼，要看男人的态度，还是以钱为标准。嘘寒问暖的就成了他们口中的渣男了规划未来的就成了他们给他们画大饼的。谈感情的呢就说你想白嫖，男人比较节省呢就说抠门小气没诚意。现在的女人有几个愿意跟你谈感情的呀？个个都跟你谈钱就让你喜欢不起来呀。那谁还愿意娶这样的女人回家呢？最后呢，就是现在有很多的女人已经丧失了作为一个女人的功能了。她不想做饭，不想做家务，她甚至都不想生孩子，只想自己享乐，也不会照顾老人，不会照顾老公大小姐脾气还很大，动不动就跟你闹离婚。以前的人结了婚就是一辈子呀。所以男人他敢为了这个家庭为了婚姻去付出他的一切。而现在的人呢结了婚2年就离了，他哪还敢拿他的所有去赌呢？他赌不起他也怕赌输了呀。所以现在有很多人晚婚晚育嘛甚至不婚不育，那真的是因为男人不敢轻易的娶你们觉得他分析的有道理吗？咱们评论区来说说。我问大部分男生一个问题你为什么宁愿在家里打游戏也不愿意追女生？你们的回答一定是我为什么要追喜欢就在一起呗，不喜欢就拉倒嘛，追女生太累了好吗？还要花钱花了钱还不一定有结果。那既然这样，我为什么还要追还要付出谁想当那个大冤种谁就去最近我还听到了一个这样的推理，他是这么说的不愿意追女生，那这个女生得是谁这里边有一个因果关系。比如说你过生日，你爸给了你100万做礼物那这件事里边呢，不是因为有一个人给了你100万所以他是你爸，而是因为他是你爸所以他给了你100万。那秦始皇统一6国，不是因为他是秦始皇所以他统一6国，而是因为他统一了6国所以他叫秦始皇。比如你就职的公司出现了财务危机，你会拿出自己的积蓄去赌那个黑洞吗？你肯定不愿意。所以男生为什么要愿意为那些跟自己没有任何关系的女生去不计回报的付出呢？所以你要知道，不是因为他付出的不够所以你跟他没有关系，而是因为你跟他没有什么关系所以他才付出的不多。大家赞同他这个说法吗？来，我们评论区聊一聊。我有车有房能赚钱，我还要男人干什么呢？但凡说这话的人我一听你说这话我就知道你的认知实在是太肤浅了。
照你们的这个说法啊，这个意思就是啊，你要找个男人要个婚姻，就是因为你什么都没有啊，没房没车没钱，所以呢，你才要一个男人来供养你，是吗？你要老公是因为你吃不起饭了吗？住不起房，开不起车啊，所以你才要个老公吗？我告诉你啊，真正硬气的女人呐，根本不会像你们这样说，他们会说，我有车有房有钱，我什么都不缺，我也要男人，我也要婚姻。我们要男人要老公，是因为我们什么都不差呀。啊，我不会因为他有钱而嫁给他，我也不会因为他有房有车而嫁给他。我告诉你啊，我比他还有钱，我开的车比他还好，我住的房比他还大，我只是因为我爱他而嫁给他。如果有一天他没钱了没事业了，我会硬气的说，没事的老公，钱没有了咱可以再挣，你没有了我还有。我能硬气的跟他站在一起，捍卫我们的婚姻和爱情，而不是为了几斗米而折腰，我去选择一个男人，选择一个婚姻，对吗？大家说呢？